成套戏咧真真假假，有西部片味道嘅中国片，我联想到黑泽明有啲电影里面嘅世界。如果你活着，早晚都会死的；如果你死了，你永远都活着。反映即系一个社会好多种唔同嘅人，有啲啊长头草。喂喂，闭嘴！人生的老骗子。十年嚟，中国电影里面最富智慧、最富幽默嘅电影。每一句对白咧都。有歇后语的美女不要钱也不要你要什么呀我要当县长姜文呢他在这套戏里面有一种非常之强悍中国硬汉的那种性格对白又精警黑色的幽默又多三个人 jam 戏真的很好看我最喜欢看的就是葛优因为葛优很好笑别客气嘛是一套很出色、很有胆识的电影。